看了袁咏仪和张嘉倪家的厨房，同样是豪宅，却被细节暴露差距。相信很多人都看了第二季《妻子的浪漫旅行》，随着第一季节目的热播，第二季节目的开播也受到了很多人的期待，特别是第二季节目的嘉宾阵容也比较强大。这一季节目除了团长谢娜继续参加节目，其余几位妻子都换了新的嘉宾，四对新夫妻搭档的加入也让节目多了更多的看点，加上有谢娜这个浑身综艺气氛的重要人物在，也让节目引发了更多的话题。随着妻子的浪漫旅行第二季节目先导片的播出，也让大家满怀期待的人先吃个开胃菜。在先导片中，节目组去到了每一对夫妻的家，首先映入眼帘的肯定就是每对夫妻所居住的房子，而恰好张智霖和袁咏仪以及张嘉倪和乃超的家都被拍到了厨房的场景，这时就不由得让网友们产生对两人家里厨房的对比。不少网友看了袁咏仪和张嘉倪家的厨房对比后，觉得同样是豪宅，但是却被这些细节暴露了差距。因为这个节目讲述的是妻子们一起去旅行，而丈夫们是在演播厅里看妻子们去旅行的，所以夫妻会分开录制节目。那么因为妻子们这次的旅行一去就是大半个月，所以对于两夫妻来说肯定有些不习惯，所以在旅行前一直都不下厨的袁咏仪也选择亲自下厨给老公做一顿爱心早餐。接着随着节目组的镜头看到袁咏仪家的厨房，映入眼帘的都是一片整洁，并且厨房装修和配置都感觉十分高档，厨房内的摆设看起来也很整齐整洁，让人看起来就很舒服。不过也有可能是因为两人都不常下厨的关系，所以少了些烟火气息。最后袁咏仪忙活了好一会，才煎出了两个鸡蛋给张智霖，看得出来袁咏仪是真的不会做菜。但是看到爱心早餐的张智霖，虽然嘴上嫌弃，但是表情却洋溢住幸福，看得出来两个人确实很恩爱。接住随住节目组的镜头来到了张嘉倪和乃超的家，和袁咏仪家一样，同样是豪宅，但是看到厨房的时候还是从细节看出了差距。张嘉倪这边的画风比较不一样，是乃超给张嘉倪做饭吃，接眼看到张嘉倪家的厨房厨具到处都是，一桌子的蔬菜食材，有些青菜看起来都干掉了。虽然张嘉倪家的厨房看起来很乱，但是看起来烟火气十足，看起来乃超应该经常煮菜给张嘉倪吃。看住丈夫乃超给自己烹饪美食，张嘉倪在一旁拍照，婚后那么多年还能给丈夫宠成小公主，画面也是十分幸福了，大家觉得呢？最近《妻子的浪漫旅行二》已经播出了第一期，在这一季节目里，张嘉倪和乃超也参与了节目的录制。在前两天播出的第一期节目里，大家除了看到张嘉倪和乃超的甜蜜互动，更多人都是被张嘉倪的豪宅吸引了。张嘉倪豪宅曝光，家里堆满了孩子的玩具，还经常在家做饭。张嘉倪和乃超是这个节目里最年轻的一对夫妻，所以两人在生活上相处的也很自然随意，不仅在收拾行李的时候全程甜蜜互动，而且不少人还表示张嘉倪被乃超宠成了公主。除了张嘉倪和乃超的互动很吸引人，因为节目的播出，张嘉倪的豪宅也被曝光了，不少人看到张嘉倪家的环境后都调侃张嘉倪家实在是太接地气了。首先是他家的衣帽间采用半透明的茶色玻璃当衣柜，虽然看起来非常大气，但是里面的衣服却很乱。然后就是张嘉倪家的客厅了，可以看出张嘉倪家的客厅面积不大，
地上铺了白灰相间的泡沫板，看上去观感很舒适。沙发是深灰色布艺沙发，客厅的整体色调看起来都很舒服。虽然张嘉倪家的客厅布置得很美，但是家里地上却堆满了孩子的玩具，除了各种各样的小玩偶和帐篷，在电视机的旁边还有一个特大的布偶。拍完客厅后，镜头又转到了厨房。在张嘉倪家的厨房里，网友发现了一个小细节，这个细节正好证明了张嘉倪一家是真的住在这。这个细节就是厨房凌乱的餐具和厨具。大家都知道，如果明星只是为了拍节目而临时住在一个地方，那这里肯定是收拾得非常整齐的。而张嘉倪家的厨房里却摆满了各种厨房用具，看起来生活气息十足，看得出来张嘉倪经常在家做饭。张嘉倪豪宅曝光，家里堆满了孩子的玩具，还经常在家做饭。看完张嘉倪家的环境后，不少网友感叹，张嘉倪和买超看起来其实和普通的夫妻也没什么两样，在生活上和普通人的习惯也很相似。不过也有网友表示，张嘉倪也太懒了，家里这么乱都不收拾，买超不管他吗？你怎么看呢？标签：家居，张嘉倪，买超。